嗯，我们不知道烤的好不好，鸡蛋没有麦香，好吃。四菜一汤，一个夏天，凉菜凉菜吃吃，热死了。这四个菜是仨人做的。这俩凉菜是我做的，炒鸡蛋我老公做的。小鸡儿，是我妈炖的。小鸡儿炖炖蘑菇，嗯，好吃，辣乎。嗯，妈，你这鸡炖太好吃了，是吗？嗯，好吃还炖。小妮儿拌凉菜一绝。你跟我说，我拌凉菜咋咋好吃？吃饭喽！